气 YouTuber 奎丁有着亮眼的外形以及姣好身材，吸引68万人订阅频道。之前一位网友透露，自己在刷 YouTube 时，无意间翻到奎丁于上个月上传的影片，没想点进去看时，发现片中奎丁的好友竟出现卖场巨婴的行为，忍不住截图发到网上。只见网友发出的截图中，奎丁与男性友人到卖场挑礼物时，对方竟直接坐进手推车里，手还不停地挥来挥去，差点就撞到其他客人。更糟糕的是，他还直接站在推车内挑选商品。原po忍不住怒斥，这样的行为真的很不卫生。但是下一个使用推车的人知道他直接用鞋子踩着推车会有什么感觉啊？对此，许多网友纷纷留言批评，购物车不能坐是大家应该都懂得尝试吧？更有人认为这样的举动简直一点道德都没有，引发了热烈讨论。